10天之内，同样的警情接连出现，相同的越野车有着不明来源的异响，是谁在偷梁换柱？白天打卡的旅行团，凌晨时分又有着怎样的行径？消失的10分钟，天网栏目即将播出。喂，你好，重庆同派出所。2024年4月29日上午，重庆市公安局高新区分局香炉山派出所接到一家修理厂打来的报警电话。报警人说，一名顾客正在店里闹事。出警民警了解到，原来是车主蒋先生半个月前将他的越野车送到这里做车辆保养，可保养过后还没几天，车辆便出现了异常的响动。就保养过后开启是正常的，后面开的时候发现有异响，这些感觉就是比平常开车的时候这个发动机的声音要大许多。因为他认为他才保养了，怎么车就出问题了？他认为可能是被忽悠了，或者说保养不到位。修理厂的技术人员向民警解释，蒋先生半个月前开车来店时，他们已经对车辆进行了检查，没有发现任何需要拆卸维修的地方，因此只是按照常规流程进行了常规保养，并未进行其他操作。此外，修理车间安装了监控设备，自己也不可能对蒋先生的车动手脚。他们也没有更换任何零配件，只是进行了例行的，比如说换机油啊、滤芯啊等操作和保养。眼看双方各执一词，派出所民警查看了蒋先生越野车的仪表盘，发现没有报错指示灯亮起。不过，当蒋先生发动车辆时，民警也确实听到了较大的噪音。技术人员告诉民警，他也认为越野车不应该存在这种噪音，所以早在民警到达前就进行了初步检查，但暂时也查不到是哪里出了问题。当时询问了蒋先生，这个车是否保养之后发生过什么碰撞啊，或者说一些特别颠簸的那种路面啊等等，蒋先生都表示没有，只是用于上下班，而且距离比较短。双方的说辞看起来都没有明显问题，这辆车是碰巧出现了什么偶发的故障，还是遭遇过什么意外？看来，只有通过调查才能得出结论。也不排除有些人自己发生了碰撞，或者发生了一些自己操作不当的事情，然后他又去找了修理厂扯皮，这在之前生活当中也是遇到过的。但也不排除他的车会不会被别人动了手脚。根据蒋先生的描述，他的车在4月25日至29日间一直停放在小区的地下停车场，期间未曾使用。警方在调阅了相关监控视频后发现，前3天并没有可疑之处。到了4月28日下午5点多，有一辆悬挂湘 D 牌照的越野车在蒋先生的越野车附近短暂停留了1分钟左右。当时就有一个人下车，对这个蒋先生的车进行了一个仔细的打量，但是没有在监控中没有发现明显的违法的这个举动。
进一步调查，民警发现，在4月29日凌晨4点多，又有一辆越野车接近过蒋先生的车。这辆车在这个小区里面大概是停留了20分钟左右，但在我们这个受害人的车辆附近停留了10分钟左右。凌晨4点，这辆车为何要接近蒋先生的车停靠呢？民警注意到，这辆越野车在靠近蒋先生的车后，车上大约下来了3到4人。这几人有的在自己车附近活动，有的则走出了画面。小区的视频就特别模糊，但是也能看到说有嫌疑车辆在停车位有一定的停留的，有一定的一个动作的。大约10几分钟后，这几人便驾车离开了小区。虽然视频设备并没有拍摄到他们下车后的具体动作，但凌晨4点的这种异常行为，还是让办案民警心头一紧。会不会是他们对蒋先生的车动了手脚呢？在视频里面，看到的和我们调取的进出记录显示是一个2排的。他是从九龙坡区开出来的，最终又开回了九龙坡区，但是由于监控的不连贯，最终停在了哪里，我们当时是不知道的。在调查没有取得进展的情况下，办案民警又迅速将调查方向对准了4月28日下午5点时出现的那辆乡地牌照的可疑越野车。调查发现，这辆车是4月20日从湖南进入重庆的，车上的人看起来是几名20多岁的年轻男子。4月20日晚上，他们前往重庆市渝中区的洪崖洞景区游玩。第二天下午2点多，又有3人进入重庆市动物园，并在傍晚时分才驾车离开。白天的行为来看，他们确实不像说是嫌疑人，他更像是说这个3、5个好朋友组成了一个小的旅行团，然后到重庆来观光旅游的。就在民警调查蒋先生车辆异常的同时，2024年5月1日。警方又接到了一起车辆出现异响的警情。之前有异响的时候，我也没有多想，然后趁有空的时候就开去检查一下到底是什么情况，它有异响的，然后就发现东西被偷了。车主杨先生告诉民警，自己的越野车最近几天一直有比较大的异响，所以今天到修理厂来检查一下。就在修理厂的技术人员检查车底时，发现位于底盘中部的3元催化器有些松动，似乎近期有被人拆卸过的痕迹。修理厂的技术人员呢，他认为这个3元催化器有可能是车主本身买的2手车，3元催化器已经更换过。后来他就好奇地问了一下这个师傅，说这个车平时是不是您在开啊？平时保养的好不好啊？有没有维修过啊？或者换过配件之类的？那个车主明确的表示，这个车都是他自己在开，也没有经过任何更换或者损伤。听到杨先生的说法后，修理厂的技术人员拆下3元催化器进行检查，结果发现，杨先生越野车上的3元催化器竟然是一个报废品，起不到任何过滤尾气的作用。技术人员基本可以确定，越野车发出的异常响动，正是由这个报废的3元催化器所引发的。出具民警向工作人员了解啊，这款越野车呢，它的汽车3元催化器被更换以后不会有任何提示，而且特别容易拆卸、更换。当时我们第一反应2个字：专业。它肯定是有车辆相关的技术知识储备的。第二，它肯定是有关于这个机械方面的一个技能的。办案民警还发现，杨先生的车和蒋先生的车不仅品牌相同，而且车辆的款式型号也一样。民警认为这绝非偶然。随后，高新警方也调查了蒋先生车上的3元催化器。发现同样是报废品，并且也有近期被人为拆卸的痕迹。
结合这2次的报案，我们就更有理由相信，这不是之前一个车主的无理取闹啊，或者车辆本身发生了什么故障，就是一个名副其实的盗窃案。通过这种以旧换新的手法来盗窃汽车的3元催化器。之前警方所接触过盗窃3元催化器的案件中，窃贼通常直接采用暴力切割的方式将汽车上的3元催化器盗走。像这种用报废3元催化器更换原装产品的手法，高新警方还是第1次遇到。因为嫌疑人的手法他是替换3元催化器，造成受害人可能很晚发现才报案。对于我们公安机关的话，要去后期的侦查和抓捕嫌疑人，是造成很大的难度。确认2起警情均为盗窃案后，高新警方迅速调派警力展开调查。5月1日报案的杨先生曾向警方反映，他的越野车是在1周前出现的异响。我们第一步调查工作就去他们小区，先去把他停车的地方找到，然后把这几天的视频监控我们逐一的排查。调查发现，4月26日凌晨3点40分左右，一辆越野车进入了案发小区的地下停车场。来回绕了几圈后，有2名男子先下车观察了一下周围的环境，而越野车则继续在地下停车场里绕圈。大约1分钟后，这辆越野车停在了一个距杨先生越野车不远的空闲车位上。然后我们发现主驾驶和副驾驶也各下来2个人，然后就到受害的车辆旁边去了。但具体干什么，我们这个视频它表现的不是很清楚。民警看到有2名男子始终站在地下停车场的2个路口，而另外2名男子则离开了监控能拍到的区域。大约6分钟后，这4名男子似乎像接收到了某种讯号，都回到了车上，然后驾车离开了案发小区。从视频监控的角度来看，这4个人的年纪都是25到30岁左右，具体的身份信息我们无法判别。在调查这段监控视频时，民警始终感觉这辆车的外形十分熟悉。查询了小区出入口的登记信息后，民警发现，这辆车悬挂的车牌也是鄂 A 牌照，与出现在蒋先生家地下停车场那辆消失的越野车为同一车牌。2牌车主他，真实车主是一个女的。大概35岁，车主从来没有来过重庆。这个车牌对应的是一个大众车，但其实我们这个嫌疑车辆它是一辆这个现代的 SUV， 就跟它的车牌是不符合的，它其实是一辆套牌车。与第1次调查情况相似，这辆悬挂鄂 A 套牌的越野车在离开小区不久后就不见了。办案民警推测，车辆很可能再次更换了车牌。由于人员和车辆信息都无法准确锁定，调查工作再次陷入僵局。这个嫌疑人这个团伙，他们的活动轨迹来看，他们晚上活动的频率是非常频繁的，频繁流窜于我们辖区以及周边辖区的各个停车库。如果不能够尽快把它打掉的话，这个会造成更大的损失。分析所有的线索，民警认为盗窃团伙采用这种以旧换新的作案方式，具备很强的隐蔽性。辖区内可能还存在尚未发现的类似案件。如果能够主动排查并发现新的盗窃案，调查工作或许会迎来突破性的进展。这个案子难点就在于我们如何发现更多的犯罪事实的这个问题，因为他们涉及的面比较广，我们需要大量的调查。核心区恒大未来城。在短短2天内，
民警对辖区内30多个小区进行了细致排查，走访了120多名车主，最终又找到了3辆被盗换3元催化器的越野车。这些车主都是面对调查取证的民警时，才发觉自己的车被人动过手脚。我们发现这3辆车呢，刚好他们所住的小区啊都比较新，监控设备相对来说条件比较好，特别其中一位受害人的车刚好是停在一个高清摄像头下的。民警看到，在4月23日凌晨1点50分左右，那辆熟悉的套牌越野车再一次出现。车上先是下来了3名男子，之后又有1名男子打开车门准备下车。在下车以后啊，有些人在旁边东张西望，有2名人就可以看到弯腰，就是进入了那个车的底部。黑衣男子下车后，先是绕到被盗车辆的侧面，四下环顾后，他迅速俯身。大约5分钟后，黑衣男子起身，打开了副驾驶后排的车门，似乎将一些物品放入了车内。随后，另外1名男子拨打了一个电话，其他人就陆续回到了车上。在4月24日凌晨2点10分左右，这4名男子再次如法炮制，重复了同样的伎俩。他们就开着套牌车长期进入各大小区的地下停车场，然后所在的时间也不是很长。从这几点来看的话，我们认定可疑车辆肯定是作案车辆，是嫌疑车辆，然后车辆上的人我们就纳为嫌疑人。因为这几个小区的监控视频清晰度比较高，民警突然注意到，这几名男子的外貌与此前排查过的几名开车来旅游的青年男子极为相似，难道他们就是同一伙人？在之前的调查中，民警曾查询发现，这几人驾驶的乡地牌照越野车登记在1名叫常某超的男子名下，而案发现场的监控视频中，也有1名与常某超外貌和体型极为相似的男子。从监控上看，衣着特征和面貌基本都是符合的。民警深入调查后发现，4月20日进入重庆的那几名年轻人已于5月1日驾车返回了湖南。在重庆逗留的这段时间，他们的车辆轨迹始终围绕着重庆的旅游景点活动。在4月25日上午，他们去了沙坪坝区的白公馆。26日晚上，则开车到渝中区的李子坝打卡拍照。到了4月27日，他们又分别前往高新区的大学城和江北区的重庆大剧院。他们的年龄普遍都比较年轻，他们的整个活动的一些情况来说，包括到我们重庆各个比较著名的旅游景点，包括洪崖洞，包括李子坝，他们这样的行为的轨迹给人的感觉就是像一群普通的游客。这究竟是怎么回事？是警方的调查方向出现了偏差，还是这些男子借旅游之名暗中实施了盗窃？当时我们怀疑以后，但是呢，没有说看到直接的他们盗窃汽车3元催化剂的这个犯罪情况，所以我们也只是作为一个线索来继续进行侦查。经过调查，办案民警发现这几名男子居住在一栋民宿比较多的公寓楼内。民宿前台的登记显示，4月20日曾有4名男子入住，其中1人就是常某超，另外的3名男子分别为谭某、肖某以及刘某波。办案民警在仔细比对了4人的样貌后确认，他们就是出现在案发现场的4名嫌疑人。
在走访时，办案民警发现这4名嫌疑人在入住期间还向前台报备了2辆相地牌照的车辆，其中1辆正是登记在常某超名下的越野车，而另1辆则归一名聂姓男子所有。其中聂某这个车就是跟我们在之前侦查中发现的每次凌晨出现的那个越野车啊，是非常的相似。民警确认这辆车的品牌和外形与套牌的越野车完全一致。此外，这辆越野车几乎都在晚上10点后出现在案发小区，凌晨5点左右才返回民宿。我们对那辆作案车辆视频轨迹的一个还原，我们发现这个作案车辆呢，它在10天左右的一个时间里，在重庆主城的100多个小区附近出现过。真相终于浮出水面，但这名突然出现的聂某是谁？警方调查确认，聂某是4月21日驾驶套牌车从贵州方向进入重庆的，并且也入住了这家民宿。5月1日，聂某与常某超等4人共同退房后，一起返回了湖南。民警认为，这名聂姓男子应该也是盗窃团伙的成员之一。我们通过分析这5个人的资金关系，发现其实他们和聂某存在一种资金的一个特殊性，就是说他们和聂某的资金是单向的，就聂某给他们转钱，他们不会说给聂某转钱。警方对聂某的身份信息进行梳理后发现，聂某之前一直从事汽车维修行业。2021年，他还因盗窃汽车配件被湖南警方打击处理过。他的中专毕业，这个专业学的就是汽修，他有很强的这个汽修方面的这个知识背景。当时我们怀疑这个聂某很有可能就是这5个人当中的这个主谋。2024年5月23日，重庆高新区警方赶赴湖南衡阳，将5名犯罪嫌疑人抓获。你不要给我来翻着。你还有把手烧出来噻。老板，能不能借个袋子给我？你叫啥名字？叫谭军。身份证号码？身份证号码。当时抓到聂某以后啊，我们就对他进行了一个突审。第一时间他是比较否认的，他是不承认他做过任何违法犯罪的事。他一看我们给他亮明了身份啊，我们是重庆公安的，他还是很惊愕的。当时第一反应。证据面前，肖某、谭某、常某超、刘某波4人很快承认了行窃的犯罪事实。据4人供述，在2024年初，聂某便联系并组织他们盗窃3元催化器。聂某不仅教授作案手法，还曾带着他们到长沙、武汉等城市流窜作案。这个聂某，因为他开过修理厂，对这个汽车3元催化器啊这个行业比较了解，就是在市场上比较容易出手，而且价格还比较理想，所以他们想通过这种方式来挣一些钱。每到一个城市作案前，聂某会先从网上购买几十个报废的3元催化器，用于作案时替换。办案民警在几人的车内还发现了部分尚未出售的赃物，以及用于作案的假车牌。盗窃3元催化器，一方面它侵害了我们群众的切身的利益，另外一方面，因为3元催化器的特殊性，作为汽车的过滤器，它的被盗会严重影响车内环境，甚至会影响我们群众的生命健康。在重庆期间，盗窃团伙的一辆套牌车用于作案，另外一辆越野车则用作旅游打卡和寻找作案目标。高新警方正是凭借细微的蛛丝马迹，最终将这个盗窃团伙一网打尽。这几个人呢，他们年龄都比较年轻，本身也比较贪玩儿。他们在选择盗窃的时候，一致选择这个大城市、网红城市，顺便还在盗窃的过程中啊，
还可以到这些地方来玩一下。通过持续的扩线调查，高新警方又发现了另外10多部被这个团伙盗改过的车辆，全案涉案资金达20余万元。截止目前，全市盗窃、入室盗窃案件的破案率上升了25和26个百分点，全市盗抢案件的追赃返还有4600余万元。下一步，我们将完善专业加技术加大数据的警务运行机制，切实保护民生，护航超大城市的治理。